还是在一味的加速。发射能力来看，阮廷明明显就要差很多。对。但是他通过他自己积极的进攻和跑动，基本上也很少出现防守这样的球。四方球的这个拉掉的话，阮廷明还是做的相对来说稍微好一点。而且场上的速度也保持得很快。现在只要一给阮廷明这个后场，他就是，就算是再被动，对，再被动，他也得这样的强行进攻。确实，比分打到现在的话，也逼着他必须要这样做。从体能消耗，应该阮廷明会消耗得更大。对，但是他可能体能储备的也比索尼要好。老是这种强度的这种打球的话，可能也早已经习惯了。这球救得非常漂亮。但索尼还是通过自己的技术不停地变换角度。14-17，也并没拉开太多。对。也开始加强杀球，感觉阮天明只要球质量不到位，索尼马上就能把握住机会。太保守了，这个放得太过小心。是9-15。连续的这种莫名其妙的失误啊，这种还是有点跟不上对手。15，我确实从阮廷明的这种打法来看，虽然比较具有攻击性，场上速度很快，但是真正碰到速度上能有对和他对抗起来的对手啊，他的技术上面就劣势就会出来。
情，尖端听雨2012继续前行。那现在接着看第二局。这么快的速度，对，确实他能保持在世界排名前十也是有他自己的这个特点。还是缺少了一个主动性啊，对，整个速度都在跟着对手。走球下网，3-1。这个球是抓的比较死了。这个球，对，如果一旦过来的话，阮天明是没办法动了。这时候自己的失误啊，要减少失误的话，应该是把比分慢慢的追进或者拉开。这样阮天明的信心上有了打击的时候呢，他的速度也会慢慢下来。对，但现在阮天明一直领先，他就感觉一直有信心在那保持这种速度。这球索尼也守得非常成功，阮天明开场的这6分，索尼的这个主动失误送了4分以上了。
这就是没有办法再救了。嗯，5-6。现在阮天明的进攻杀中路的效果是越来越差，嗯，已经防备的比较多了，嗯，柳平。第一次比分反超。嗯，假如索尼失误少一点的话，比分应该早就领先很多了。嗯，5-6。我想利用一个假动作放网。嗯，老老实实保持之前的那种状态就很好。嗯。最晚了，这球转天明应该说跑得非常的累。嗯，那索尼一旦弹他头顶这一方的话，阮天明这个被动的回球非常吃力啊。嗯，很少看到阮天明用这个反拍。